大家好，我是吴秋峰。今天我要庆祝我订阅人数81000人，所以玩这一款非常需要81000的游戏啦，那就不再介绍啦。啊，你也大声声啦啊！好啦，开始游戏了啦，伪评本色。我们来开始游戏啊，开始游戏。那游戏一开始呢，你可以跳过剧情开头，按错可以返回，按 F2 返回标题啊，不用，我没有按错，我就是要来玩的。什么？富宝游戏公司出品，这个机称函叫富宝，没问题，等一下来取车。啊，作者就是这个莉莉凤，莉莉凤，老板，我只要换刹车瓶而已，你怎么把我整台车都拆了啊？你没看到？我招牌上写的吗？比客人期待的更多啦，5000公里要换一次滤网，你该换了啦。我这不用换，我最近手头有点紧。有语音欸，有没有听到？各位有没有听到？好吧，你现在又在猜什么？比赛也很卑劣，普利珠啦，普利珠啦，点点点嘞，普利珠，什么修好了，一共10000-14000，怎么那么贵？公道价啦，公道杀小不是81000吗？物价上涨，公道价跟着当然涨啊！你当我零点换个刹车瓶而已，你怎么把我车拆光，还要收10000-14000？真的有语音呢，我后悔你到底啊！老板，你今天不认错就是喽。你在大声什么啦？你在大声什么啦？你在大声什么啊？领衔主演这三个人呢？好了，游戏要开始了没？啊，你在大声什么啦？你好，我要存钱啊，终于可以慢慢来喽。你好，我要存钱。好的，你要存多少钱呢？阿古打。尾评啊，81000啦，圣经都在这啦，请你点收。好的，这个影片是庆祝81000人订阅啊，谢谢各位，谢谢各位长期订阅。好的，嗨，你们好，我是 F8 帅哥。你们想啊，我的帅在于脸，懂了吗？谁懂啦？啊，还有语音呢，坐着屌、哦。相信不用我说，大家也知道这是抢劫啦，所有人都会在地上叫什么叫什么叫什么，大哥，警铃响了，妈的，这个混蛋按警铃，那边的家伙就是你，把手上的钱给我拿来，不要起争议，叫你拿来就给我拿来，你是想我在你头上开个洞吗？警察马上就来了，大家快逃。走了，操，敢抢我的钱，我马上让你知道我的做法，我的做人，我的做人，我的做法，我的做人啊，操你妹，操你妹，先生，你的东西掉了，谢谢，你身上怎么会有扳手？我身为一个机车房老板，身上也有工具是很正常的。就这么走了。这招是什么？强碰哦！你在抢劫什么啦？后面有声音，去看看。那什么？竟然杀了我们同伴，去死吧！机车时间是什么东西？奇怪，怎么都打不到？机车时间那么强哦？你在大声什么啦？18子弹呢？你在大声什么？你在大声什么啦？都死了，这个也是坏蛋吗？看起来还蛮……我没赢，原来不是坏蛋。我把他打死了。莉莉凤被打死了。打死就打死嘛。这个是坏蛋吗？什么小林呢？你把我们的东西都打破了啦！打破我负责安内塞不？打死你！死了！这个你也要负责吗？这个你也要负责吗？已经不能再讲了。喂，我刚才发现这里有人对我开枪啊！对我开枪啊！啊，什么人啊？脸色绿绿的人啊，手上拿控制杆哦。又有人对我开枪了，到底是谁啊？
你竟然也对我开枪，你大声声啦！哎、欸，要上楼梯哦、喔，电梯，哎、欸，可以存档哎、欸，哦，不要动，不然我就开枪。得拎杯垫垫呐，哦，得拎杯垫垫呐，去死！哦，闪现呢、欸，这根本就是闪现嘛！哎、欸，我们绕到后面来，哦，他们也会转身哦、喔，会转身呢、欸，哦，会转身呢、欸，哦，你在大声什么啦？哎、欸，捡到一把 N3R 散弹枪，有没有比较强？看一下，哎呦，我的力量、防御、智慧已经这么高了，水平太高了啦。这把我们比较强，有吗？看不出来啊！哎呦，比较大只，真的。哦，吃子弹吧你！无聊，没读书，更没智慧型。智慧型手机有智慧型。哦，哎，打下下啦！捡到一把沙漠之鹰，沙漠之鹰是什么东西啦？哦，到底有什么差别？轻量化，以色列配发的、欸、哦，以色列种的 哦，这一把有没有更强？可是我有子弹吗？嘟嘟，哎、欸，又可以存档哦。什么杀了家伙，杀了他，敢跟我比大声不想活了？你在大声什么啦？捡到十发子弹，我快要死了、欸，有没有可以补的？哎、欸，止痛药，奉公守法，坦荡制药。啊，吃一下，喂，哦，血又满了，哦，我被偷打了，谁偷打我？是不是你？哎、欸，不是、欸，哎，是这里的人。你打枪响，你打枪响，哦，怎么这么快就要吃止痛药了？中枪都不会死啊，吃止痛药就没事了。哦，走走走，哦，我又被偷打了，谁又偷打我？这么无耻，哦，火力这么强哦。哦，你在大声什么？太小声了。太小声了，什么东西啊？这样就死了、哦，我还甚至不知道我怎么死的。哎、欸，我甚至不知道我怎么死的、欸。傻家伙，敢跟我比大声，不想活了！去死去死啊！哎、欸，我到底有没有发射子弹啊？哦，快死了，吃下止痛药。你大声些啦！哦，一个人死了、欸，一个人死掉了。哎呦，没打到。我竟然没打到，那个闪光是因为扳手打死的吗？加八扳手还是十八扳手啊？管你是什么扳手哎、欸！喂，哦哦，散弹枪子弹，你大声些啦！奇怪，我还不够大声吗？你在大声什么啦？哦，手枪子弹。哦，死了没？死了哦，死了哦！哎、欸，我被偷打了！你大声什么啦？吃一下！哦，止痛药吃下去就可以补满血，谁跟你讲的、啊？那为什么不去打针就好了？快逃！刚刚那家伙什么被我们抢的前间的家伙把我们铜罐都杀光了！卖照，好大力卖照！哦。呵呵，下次再见啦，哈哈哈哈，阿干，什么了？汽车啊，靠杯啊，汽车怎么解体了？换刹车皮一定要拆坐垫，换刹车皮一定要拆坐垫，你懂了吗？不要动，你什么时候把我的机车拆了？刚才停车的时候看到这边停着一辆机车，手痒就把它拆了啦。废话少说，我的钱在哪里？我不知道。你把老整掉，不是，是不是啦？是不是啦？不是哦。不要射我，钱都在邓家华手上。刚才开车走了，干那个死龅牙，我一定要逮到你！你到底是何方神圣？我叫陈伟平，我本身奉公守法。如果今天有什么不对，我等你赔不是，杀光你们，我坦荡荡。求求你，不要杀我，我们错了。好吧，算你比较 L 会啦啊、只要你告诉我那个死在哪里可以找到那个死龅牙，我就不杀你们。我们老大明天中午会去可露兽楼拍片，拍什么片？拍视频吗？可露兽楼是不是？我、哦、知道了啦。嗯，哎，可露兽楼，这是真的是可露兽楼。隔天中午，哦，可以存档嘞。奇怪，怎么都没有出现？那两个家伙不会是骗我的吧？等等，有人来了，
又要开始了，剧情结束了，又有人了。我这里哦，好多人哦，郑家华把林北81000都有还来呀、啊，想得美都有杀他。哎呦，要火拼了，马都要想逃。哦，机车哎、欸，根本就是汽车的一半嘛。奥义什么飞翔列正差？飞翔列正差，你们已经死了。什么？这一招好屌哦！这里有一个东西耶，哦，止痛药一罐，上面有吗？哎，没有。那坐这里干嘛？这里还有什么东西吗？哎，荡秋千呢？我最爱荡秋千了。哎，不是、啊，我要来抢回我的81000的。哦，你在大声什么啦？大声什么啦？大声什么啦？我的扳手这么强，哼！我最近好像都靠我的扳手杀人的。哦，止痛药一罐。你也打下想，哎、欸，有女厕，女厕竟然不得进。这世界道德沦丧。来啦，走啦，继续走啦。你也打下想啦。哎、欸，没有子弹哦、喔，是没有子弹是不是？是没有子弹是不是啊？怎么会？怎么会沙漠之鹰发不出东西来啦？怎么那么可怜啊？好啦，装备换下啦，换成那个啦，手枪哦。可是我都用扳手突破到现在啊，要手枪干嘛？好啦，这个也把你干掉。噔，哎、欸，扳手哦，扳手无敌啊！死吧，哦，干，死龅牙养了一整支军队哦，哦。哦，我拿人当挡箭牌哎！你们在射什么啦？你在大声什么？对呀、啊，你到底在射什么？哦，走，拿到十个，哎、欸，我又快不行了，止痛要吃一下了，我又快不行了。哦，你打下线啊？哦，又干掉了。哎、欸，止痛药又一罐，怎么这么多罐呢、啊？哎、欸，我被偷射了，你为什么这么远就在偷射我？你打下线啊！真可恶，这么远就在偷射，真是的。得林飞站出来，得林飞站出来。哦哦，我发现我的奥义还蛮好用的，加八扳手啊！哦，哇、哦，根本就是无敌嘛！杀遍天下无敌手，你大声什么啦？哦，杀杀杀杀杀杀杀！哎、欸，止痛药又一罐，现在走到哪里了？哦，这里又有人了，挥哦，奥义，反手大奥义，这里又有什么？哎、欸，我已经绕过这两个人嘞，啊，一样干掉你们，一个都不留啊！哎、欸，走啦，哎、欸，又可以存档了。你是谁？干嘛要杀我们老大？我就该供鬼啊！你们老大把我的81000还来，我就饶过你们。啊，原来又是81000惹的祸！你打下线啊！你打下线啊！哦，剩一滴血嘞，还是要吃啊！不死还是要吃一下啦！啊，捡一下子弹。呜、哦、呜、哦，这里又有人偷射我。啊，扳手奥义，结果我扳手杀的人比手枪还多哎！那要手枪干什么？这一个人是什么？球球。这里没有要都根，拜托不要拆光这里。你也打下线了啦，哎、欸、死了，哎、欸、啊，管你是好人坏人都拆，都被我干掉了、欸，怎么办？哎、欸，这里有我要的，很好，止痛药一罐。这里没有坏人哦、喔。咚咚咚，呜、哦，想偷射我，扳手奥义给你。扳手奥义啊，有没有听过？哎、欸，他上来了。别让他活着通过这，敌人还真多啊！不过再多也没有用。难道他没听过一句名言？千万别跟金车行老板请争议吗？啊、嗯，千万别跟我起争议。哦，打下线啊，打下线啊！哎、欸，都干掉了。喂喂喂！哦，这里感觉比较难哦。哦，打下线啊，不是问题啊。哎呦呦，快死了快死了！哎呦呦，是问题了，赶快吃一下，是不是有人偷射我？哦呦，火力很强哦，火力很强哦！啊，戴着绿色安全帽很屌是不是？嗯，大声什么啦？把你们通通干掉！嗯，还有谁？哦，又在偷射我！哦，
我讨厌你们这样偷射啦！哦，我的扳手奥义耶，谁现在跟我？这里又有人在偷射！哦，哦，大声什么？无所畏惧！哦，太小声了啊！这样还太小声哦。好啦，我再大声一点好不好？把喇叭开大一点不行哦！啊，真是的。喂，呜呜，这个火力强大哦，火力强大又如何？嗯、得我死啊，得我死啊，必须死！大声声啦，大声声啊！真是的，有需要这么大声吗？好好讲不行吗？哦，止痛药一罐。呜、哦，继续走，继续走。哦，我感觉啊，老大你快不行了，赶快把我的八万一还来。哦，再说一次，哎、欸，呵呵，炸死你这个怪物！哎呦呦，这颗子弹怎么跑这么慢？呜、哦，哎呦呦，啊，就好大声，啊不就好大声，啊，大声有用哦，我大声才有用啦！现在人类，哎呦，我得快一点，不然龅牙死龅牙就要逃走了。哎、欸，要快一点，要快，要快啊！速度够快，我速度还不够快哦，他就只能这么快啊！有按键加速吗？哦，好多人哦，我被埋伏了，金，看你往哪跑！这是特别客串吗？哪来的噪音啊？有机会砍蛋和延展，砍蛋蛋。啊啊！要不要先学怎么大声啊啊！好了，可以按掉了，我听不下去了，可以走了吗？哦，快轰了！你在破音什么啦？点点点，跑掉了！哎、欸、哎、欸，还不能杀哎、欸！哦，捡下捡下，不捡不行啊！哦啊，你在哪里啦？哎、欸，不要跑啊，小弟弟！嗯、小弟弟，啊，会唱这首歌很屌吗？你在跑什么啦？我、哦、要抢车了，滚！净白，我的机车得罪了机车行老板，想走没这么容易。那现在要做什么？先要做什么？往骑摩托车，闪这些车子吗？哎、欸，我被虾小，虾小在射我，什么东西？呜呜呜，一直按前，呜呜呜。哦，不要再射了啦，瞎小啦！可以让人射的要射的、哦，哎、欸，结束了，一直按前就结束了。去哪里？干！哈哈，看你射爆你的轮胎，看你怎么追！别小看我哦，呜、哦！哦，学成龙飞上来了！哇、哦，什么？一晕飞踢！呜、哦，把人踢出去了！呜、哦！哦，又可以存档了。终于让我找到你的藏身处了！有人要杀老大，杀了他！你们还有多少人都一起上啊？我都奉回到底！哦，怎么一进来就被人家偷射？哎哎哎！太小声了！哎哎哎！被偷射了！什么东西啦？竟然有人在偷射我！这么无耻哦！无耻！看我的啊、加八扳手啊，加八扳手！那里有一个止痛药哎、欸。呜、哦、呜、哦，果然有人在偷袭我啊！真无耻啊，无耻啊，无良无良，太无耻了啊！大声声都干掉你啊！哎，止痛药一罐，很好。还有哪边？还有哪边啊？止痛药两罐，这里都放止痛药的哦。哎，前面还有没有止痛药？没有哦。扳手，扳手奥义有没有听过、啊？哦，止痛药，我发现反手其实比手枪还强嘛。喂，哦，这里有躲人欸，躲两个人在这边干嘛啦？给我砍了是不是？这个能干嘛？不行。哦，我又听到爆炸声了。别大声声啦，别大声声啦，大声声啦，哦，反手奥义耶，哦，这里又有两个人，哦，反手奥义，哦，太强了，反手就奥义就是这样。还有什么东西？没东西了哦！又听到声音了，什么声音？在哪里来的？从哪里传来的？当我听错了是不是？好了，不管你了啦，走了进去啊！哎、欸，
楼上这么多人，入侵者应该已经被杀成蜂窝了吧？他还没死，他下楼来了。你们得一点力好吗？得我干掉那个家伙啊！你们这么多人挡我一个，你现在当我王八蛋就对了啊！当我王八蛋哦，王八蛋！哦，被射到了，这么远也可以射哦！赶快吃止痛药吃下去，这么多止痛药不吃真浪费。都在嗑药是不是？嗑这么多止痛药，大声什么啦？大声什么啦？大声什么啦？哦，赶快吃，就快要死了。哦，今天大声什么啦？真是不晓得有什么好大声的。有话好好说不行吗？好好说不行吗？嗯，真是的哦。还有没有人啊？人都没了。这里是正确的路吗？上面还有两个人呢、欸，我怎么能放过？啊，打下线啦！哦，两个人，哎、欸，我怎么剩一点血了？本来不是还很多血吗？怎么忽然干掉这两个人就变这么少了？为了拿一罐止痛药，又损失止痛药。好了好了啦，来了啦！哎、欸，可以了，哎、欸，自己自动走哎、欸。哦。啊，还有更多杂鱼可以让我杀吗？嗯，没想到你竟然可以杀到这来，老实说，我有点惊讶。你惊讶什么啦？收回你的龅牙吧，把我的八万一还来，就饶你不死。嗯，你死了以后，我烧得你都要得我，现在不能得吗？看我的格林机枪之帅。嗯，好啊，等你三分颜色，你就得我拍起 A 片来，让你尝尝我的厉害。受死吧！哎呦。什么终极机车时间？这是什么东西？哎，可以躲在这哦。那我可以躲在这就好了吗？不行啦，要跟他拼啦！要死了！哎、欸，还躲？糟糕，太近了，闪不了。不能太近哦。啊，这太邪恶了。啊，机枪声太大声，是不是？所以我死了。不能太接近哦。那要怎么打啦？嗯，还有更多杂鱼吗？有点惊讶，八万一还来，看 A 片哦。哦，终极机车时间哦，闪过去，不能太接近哦。哎，换枪可以吧？换枪道具啊，换枪，换散弹枪啦，看一下有没有比较强。我中枪了。闪过去，闪过去。去死去死！哎，怎么还没有死？欸，他怎么这么耐啊？欸，他比我血还多哦！欸，血怎么那么多啦？血会不会太多？嗯，血太多咯，血很多哦，血多了不起哦！欸，我散弹枪是不是没子弹了？没有散弹枪子弹啦！啊，换沙漠之鹰，换沙漠之鹰，沙漠之鹰啊，换沙漠之鹰道具吃下去啊，止痛药啊，不要怕啊，都已经打最终 BOSS 了吧？应该是最终 BOSS。剩一滴血了，怎么回事？剩一滴血了，不行，止痛药再给我吃下去。嗯，我这次就要干掉你。挥挥挥挥，哇、哦，终极闪！被他子弹挡下来了。哎，又被子弹挡下来了，怎么那么强啊？他这个子弹还可以停留作用哦。这有没有作弊啊？喂。哦，我都没有打到他，哎，怎么会这样？止痛药拼命吃，这样对吗？啊，嗑药成性了啦！喂，喂，怎么都打不到啦？这样怎么打啦？喂，打死了，还躲？伟平，你在大声什么啦？你在大声什么？这个是怎样？头朝下是怎样？你以为你在骇客任务哦？怎么了？你只有这一点程度吗？你这家伙，你逼我使用绝招的，看我变身之帅！配音配的不错。哎呦，能逃吗？赶快按逃，往后！你在变身什么啦？我也要拿出真本事了，拆车最强启动！靠背加八扳手竟然断了，断了！等等，我们和好好了，可以逃
哦，他追过来嘞！等等等等，加巴斩首竟然断了，我要换我的沙漠之鹰呢、啊。我的沙漠子弹还剩20颗了，只剩20颗就不能打了。哦，好强哦，这样打都不会死哦。哦，不要靠过来，不要过来啦，你这个变身之帅根本就变态嘛。哦，好爽哦，不要过来啦，让我乖乖的让我打、啊。哦，不要靠近！哎、欸，没有子弹，子弹打完了啦，我只能用小手枪了。小手枪，小手枪啊、小手枪也要打爆你啊啊！哦，你怎么还不死？至少可以让人家打那么多次的、哦，会不会太强啊？哎、欸，变态果然不是当假的，当变态要一点点本事哎、欸。没有一点点本事还当不了变态，赶快过来啊！这么难哦！怎么那么多血啊？他到底有多少滴啊？到底有多少滴？你跟我讲一下啊！我已经没有更好的枪了吗？这么难，扳手还断掉了！我在这儿，不要过来！不要过来！不要过来啦！不要过来哦！算我怕你啊，赶快去死啊！在这躲猫猫，他要死了没啊？到底会不会死啊？他到底会不会死啊？哎、欸，死掉了吗？他走过来了，接动画了。哦耶！谁都别想我他妈的抢走我他妈的81000呀！啊，谁都别想。几天之后在富宝机车行。你好奇怪，哎、欸，你们都搭捷运来？请问伟平，你对于前几天杀死国际枪击要犯郑家华一事有什么感想？没感想啊！为民除害，对大家来说是小事，对林北是坦荡荡。一个人就把整个武装组织瓦解了，你是怎么办到的？只要大家起义，大声就能搞定。大声就能搞定，请问？什么？请问伟平，我刚才从头到尾都念伟平吗？啊，他是评委啦，不好意思，到现在才念对。假如有一天一辆机车后照镜跟刹车皮都坏了，你会先塞哪一个？当然是先修后照镜啊！为什么？刹车皮不换，等他撞车大再来大修。哦，原来如此。哦，接受了《时代》杂志专访，进京。演艺圈哦，真乃假的？什么慰问啊？神鬼奇航，2020富宝，拿什么？快拿81000来啊！什么坦荡教师 GTO， 全81000，这个叫什么？毛骨悚然什么撞鬼记哦？鬼入境，这什么东西？伟平波特，什么车来就拆？坦荡骑士一音响起，命中注定81000哦。这是什么东西啊？金奇农业，这个坦荡荡尾太郎，什么尾灵不乱的爱，这种可恶响楼什么东西？可恶响楼什么？假面评委啊，又念错了，不好意思，一直念尾评。料理美食王，拆车大道，普利猪，戏剧播出之后，评委粉丝越来越多啊。脑筋动了，开启周边商品，坦荡红茶啊，鬼平本色 3DS， 你什么时候出第三代啊？伟儿刚哦，潮梯耶，什么东西？你什么 ？IM 81000以此不保卫你，拳霸6哦，铁拳6啦，不是拳霸6，我靠，战神都有哦，什么富宝中医，富宝店。富宝伟评委家，你们的面里饭里为什么会有刹车皮？对呀、啊，你在大声什么啊？有刹车皮就得有吃下去啊！哎呦，结束了，老板你怎么在拆我的坐垫？本店用餐一定要拆坐垫的。好了，我们这次的实况就到这边结束了啊！谢谢各位的收看，
再次感谢大家那个，再次感谢大家，长期收看秋风的频道啊，此影片庆祝，我的订阅81000人啊，感谢81000啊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